易先生，大小姐，这么晚了还没有休息吗？哦，我有事向您请教，请您务必以诚相告。请讲。易先生，您成家了吗？在下常常云游四海，确实不太适合嫁娶。 那你们倒是能娶妻吗？太晚了，大小姐还是早些休息吧，告辞。这第三处，水主财运，生生不息，但地下棺木一遭侵润。 或恐根基不稳，是三者中的下选。博弈决，就选第三处。哎，怎么回事你？这要是走漏了风声，让老爷知道了。 陈曼金，我想跟你打听个事儿。我打铁又不是包打听，跟我打听什么事儿？我知道，我之前对你态度不好。哎，你早上有没有看见一个道士从这儿路过？这没见着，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哟，还带着包袱呢，要出远门啊？哎呀，你快点告诉我，这么说就来不及了。 你这是要逃婚呐？想跟那个道士走啊？你早说呀！我见到他了，我难走了，走了半个小时了。啊，这么久啊？那恐怕追不上了。不会，我认识道，我带你去。真的？放心吧，每条道我都认识。走，哎呀，走走走走走。哎，哎，哎，老板，问你个事儿啊，有没有见到一个道士走过去啊？ 没有，啊，你不会老远昏花没看见吧？不可能，我一大早就在这儿坐着，过去个人我还能不知道？那好嘞，谢了啊。哎，你就在这儿待着等他，一定能等着。谢谢满清啊。哎，客气啥，乡里乡亲的，这点小忙。哎，不过你身上这身小姐衣裳太扎眼了，你走到道上肯定会被人发现你是逃婚的。那这衣服。 这会儿也没地儿买去，得了，你就穿我这身吧。我这褂子虽然破，不过穿上安全，地痞流氓都不打你的主意了。嗯，蔡老爷，目下阴宅心直已定，易某实无再行叨扰之理，就此告辞，悬疑。 马上派人把易先生追回来，万万不可让他跑喽！是，老爷，老爷，哎呀，老爷，又什么事儿？老爷，阿福不见了，乱了套了。马上派人追，一定要把他追回来。是。
大小姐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想跟先生云游四方。你这个玩笑开的也太大了。我不是开玩笑，我是认真的。戏里有杜丽娘，就有柳梦梅，有崔莺莺，就有张生。我，戏里还有杜十娘和李甲，秦香莲和陈世美呢。戏里的故事能当真吗？行了，赶紧回去吧。易先生。 我要是继续留在家里，就只有死路一条。我知道，你对你的这桩婚姻不满，可是解决的办法有很多，你也不能选择要跟我私奔呀。易先生，我带钱了，我绝对不会麻烦你的。这不是钱的问题，大小姐，你还是赶紧回去吧。要是被老爷知道了，他一定会责罚你的。 他们在那儿呢，大小姐。易先生，老爷，易先生跟大小姐押回来了，带进来。阿福，娘，你还不给祖宗跪下！ 玄逸先生，我把你请到蔡家，上马金，下马银，视你为贵宾，你却有违道家之戒律，私自里勾引我家小女，是何道理呀？不管易先生的事，要罚你就罚我。住嘴！我在请教易先生，这没有你说话的份儿。我偏要说，明明是我自己追易先生，让他带我走的。 您到底是不是我亲爹呀？为什么一定让我嫁给那个混账？住嘴！蔡老爷，请息怒。易某不辞而别，的确有失礼貌，但易某从未做过对不起蔡家之事。大小姐擅自离家出走，让长辈担心，肯定有失妥当。但请蔡老爷念在大小姐年纪尚幼，一时糊涂的份上，别和他一般计较。玄逸先生，婚姻大事。 自古以来都是父母之命、媒妁之言，私自逃婚是多么大的罪过，你应该知道吧？管家，在，请家法。老爷，是老爷，是我教子无方，要罚就罚我吧。都是你管教出来的好女儿，家法来了，看我如何收拾你。 蔡老爷，请听在下一言。贵府迁坟图的是千秋之功，上对祖宗尽孝，下为后世祈福。如今迁坟在即，擅动家法，恐怕会有伤人和。此话怎讲？风水之学，贵在天时地利人和。三者之中，尤以人和最为要紧。人和若伤，将影响蔡家运势之根本。 迁坟或恐流于形式，又有何意？还请蔡老爷三思。老爷，家法到。阿福啊，你说老爷从赣州回来，就是为了你这门亲事？你这么偷偷的一跑。 你叫老爷这脸往哪搁呀？是吧？是啊，咱们蔡家在陵水，也算是有头有脸的人家，这么大的仇，丢不起。我看啊，这孙营长人还挺好的，就是粗鲁了点儿。我想要嫁给他的人还是挺多的呢。我受不了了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柳姨太，你要是觉得孙营长好，你怎么不嫁给他呀？ 哦，你是不是嫌我爹老了？我，老爷，你看他，他老是说我。老爷，我嫁给你，我可从来没有想过那种事情。都给我住嘴！老爷。
我叫你目无尊长。老爷，老爷啊，老爷，你要是打不死我，我还会跑。你跑，你跑，我就敲断你的钩腿。打我，爹，爹，燕儿，哥，爹，娘，你消消气，要气坏了身子骨，岂不是让小妹更陷于不孝之境吗？哼。他心里要是还有我这个爹，断然做不出有辱门楣之事。我阿福，爹，燕儿有句话，不知当讲不当讲。你是蔡家长子，有什么话说？当前蔡家最重要的事，就是迁坟，早日让祖先入土为安，方为大孝。阿福的事，等迁完坟之后。再做处理也不迟啊。你听听，你要有你哥哥那么一分一毫，都做不出那种事儿。爹，迁坟大典琐事繁多，更需要你的决断，你可要保重身体啊。好，阿福，还不谢过爹。要不看在迁坟的大事上，我饶不了你。把他关起来。是。阿曼，阿曼。呀，凤琴，你来啦。那个带斗笠的来找过你没有？没。不过他的夜壶都还在那儿。我就说他们不会回来了。难得我林凤琴一贯谨慎。居然栽在这帮人手上！哎呀，急什么呀？货都还在，我就不信他能不露面。那个戴斗笠的长得那么丑，还神神秘秘的，肯定不是什么好东西。说这些没用，我走了。哎，我告诉你个事儿。这会儿吧，蔡大小姐应该都已经走出临水地界了，你信不信？你瞎说什么呀，蔡大小姐？什么呀？别大小姐大小姐的，朕早就已经离开临水了，现在已经远走高飞了。远走高飞？嗯。我说你怎么知道的？不是你送走的吧？嗯，我亲自带他走的小道。我告诉您，现在恐怕跟那个风水先生正在赶路呢。哎，你就死了这条心吧，人家宁可跟着一个阴阳怪气的道士，都看不上你这盘菜。你知道个屁呀你！他被他来抓回来，一顿毒打关起来了，闹了半天是你在里边作祟呀！我没作祟啊，是他死乞白赖求着我带他走的，我能不理他？真的被抓回来了？是，别瞎说了你！我跟你说啊，你心里怎么想我清楚得很。你不就是希望他走得越远越好吗？啊，让我永远见不着他。我跟你说，陈曼金，我迟早有天被你害死我。啊，你去哪儿？我去死去！哎呀，哎呀，半死了，早知道把他送远点了。大少爷，您留神。嗯。今晚能完工吗？啊，大少爷放心，绝对没问题。您看，我已经让工人们加两班了，今天应该可以完工。啊，借一步说话。好，请。这就是啊，无妨。暗门就在这儿。这些劳力，他们口风紧吗？他们呢，只会干活，不会张嘴。很好。他们对墓穴最熟悉，到时候就让他们来抬棺椁吧。是。好吧，你去忙吧。哎。到时候就按我说的办。是。也包括他们。你说呢？
来吧。货都给我备齐了吗？齐了，钱呢？来，收收，兄弟们，搬货。慢，好嘞，来。这点钱不够数。你胡说什么？20把夜壶，一分钱都不少。我的是不少，可我男人的钱少了。男人？什么男人？就是卖给你们砒霜那位。砒霜？我什么时候买砒霜了？你少跟我这讹人啊！谁讹人了？你别装啊！林凤琪，服药钱庄的账房，你是不是欠他钱了？我们那是欠他一点尾款，我欠的钱会还的。钱呢？拿来。那又不是一个小数字，我没带在身上。等忙完这两天，我会给他的啊。想得美！我和我男人这几天天天找你，鬼影都没有。你这样把货拿走了，我上哪儿找你去？我都跟你说了，没带在身上，我还你个屁啊！啊，我这还有正事呢，兄弟们，搬！你敢？谁敢搬一个夜壶，我就报官，你信不信？啊！搬！是。来。啊！杀人了！救命啊！把那嘴给我堵上，连他一块带走。快，快点！燕儿，以你妹妹的嫁妆为名，从赣州运回来的钱，和从临水各个钱庄收回来的钱，都在这儿。这是咱们蔡家几代人攒下来的家业呀！爹的一番苦心，燕儿明白。刘管家，啊，老爷，安排人手，把这几副棺材连夜抬到老墓地安置好，明天迁坟再抬到新墓地。记住，除了参加这件事情的人以外，谁都不许知道，明白吗？明白了，去吧。好。爹，这些钱财为了慎重起见，我会派人暗中盯守的。一定要做到万无一失。放心吧，一切都安排妥当了。好。易先生留步。蔡家的迁坟之事，我想正式邀请您来主持。蒙蔡老爷抬爱，在下只是粗懂堪舆之术，迁坟仪式甚是复杂，在下亦是外行。您太客气了。新坟的风水宝地是您亲自勘定，您若不在，迁坟过程中万一出了什么闪失，岂不功亏一篑吗？大哥，都准备好了吗？差不多了。打听出了，蔡家的迁坟仪式定在今天上午4时，到时候临水有头有脸的人他们都会来，你们看我扔斗笠为号，让他们全见阎王。还有蔡家的那些走狗，一个也不放过。对，那女的绑结实了吧？绑结实了，千万不能让她跑了，她跑了会坏我们大事的。放心吧，绑得牢牢的，跑不了。兄弟们，把东西都抬出去吧。是。好，好嘞。姑娘，我们不是坏人，先委屈你一下，等我们事成之后一定把你放了，对不住了。大铁哥，我连夜从赣州赶过来配合你这事儿，这事儿完之后迎娶令妹的事儿可不能给我耽误了啊。哼，那是自然。孙营长，这个人今天无论如何都要把他给灭了，包括他的同党。
你怎么能肯定这个人肯定在迁坟仪式上出现啊？那你就甭管了，我自然有获取情报的渠道，你的任务就是带着你的人埋伏好，到时候看我的手势，跟他们唱一出瓮中捉鳖。行，就这么定了。你存多少里啊？我存20块呢。网友礼金20两。站住！走，闲人免进。哦，大哥，这些都是工头让我拉的。哎呦，大哥，这些都是法器，风水先生要用的，沾了俗气就不灵了。怎么回事啊？你小子，这些是你动的吗？这万一真冲了灵性，你有几个脑袋，担当得起吗？行了，放心放心。哎，谢谢谢谢。走，少爷，鱼已经上钩了。好，都给我盯紧了，一个都别放跑。是。先生，众乡亲皆已到齐，是否可以开始了？吉时已到，迁坟大典正式开始。带一个排迂回过去，埋伏好了。是，兄弟，带几个人那边猫着，嗯，把口袋扎紧了，一个别让他跑了。是，一排够了。请引魂幡。棺材全是新的，蔡氏一族族长蔡明书携全家叩拜祖先，一一叩首。二叩首。三叩首。子孙不孝，移坟动土，惊扰先人，还望先祖见谅。今已选定灵光宝地，请先人入土安身。列祖列宗，保佑我蔡家门楣兴盛，香火永地。大哥，什么时候动手？等等，等礼炮响的同时，咱们再动手。时辰到，响炮进京。哎，退后！干什么？不能过去！你放开！提前行动！放开我！你！上！冲！冲！上！上！上！
家不要乱，不要怕，这有国军弟兄给我们顶着呢。刘管家，老爷，快到玄义先生金木道躲一躲，千万不能伤了玄义先生。是，易先生，请。大哥，有埋伏。驾。快！随长，这可交给你了。哎，易先生不说两家话，这儿有弟兄们呢，我送你走。好好好，哎，快，风起，风起！哎，大宝，你干嘛呢？要炸，我们走！赶紧走，赶紧走！方向炸出个缺口，咱们从那儿上。兄弟们，撤！大哥，我会拖你后腿的。少废话，给我起来！走，快走！给我追！哎，不是，你欠我钱的，你别走！撤，给我撤！易先生，这山壁有些回潮，别弄脏了您的手。这边请。快跑！走！带头里的，你在哪儿啊？你把我钱还我！大哥，这样肯定不行，你赶紧走吧，我会连累你的。不可能，我不可能丢下兄弟，你给我挺住了你！哎呀，哎，是不是？我不要枪，别动，别动，你别动！你还我钱，大头领的，你还我钱！把枪放下，他是来要账的。兄弟，今天我实在是不方便，改天，改天我一定把钱还给你。你骗鬼呢你！你不走道找你们去！你不还我钱，我就该坐牢了！你还我钱，要不谁都别走！兄弟们，不管他，咱们走！你该怎么办了你我！我办了你我吗？你我没敢笑我！陈爷，上！哎呀哎呀！来，老子跟你们拼了！来，你干什么去？大哥，你别管我，你给我回来，冲我来！陈林，妈呀，姐又炸了，在那边。抓活的，走。大少爷，大少爷，是我呀，李凤琪，擒住了李凤琪呀！别动，老实点。你不认识我了？李凤琪，你胆子也够大的，竟敢通匪！我做什么匪了？我根本就不认识他们，是吗？大少爷，我根本就不认识他们。那你为什么会跟他们在一起啊？为什么？
为什么？你听我说，他们欠咱们钱庄的钱，我是来替老爷子要债的，我真是冤枉啊！原来你们认识啊？不认，不认识啊！你不信吧，这小子，他来这边我跟他们不认识，我要吃他们的指纹，我不可能把火药卖给他们啊！什么？火药是你卖的？不是，我不知道，我也不知道，大少爷。你信不信？我一枪毙了你！不是，大少爷。我相信你不认识他们，但你这么做就是帮了赤匪的忙。如果没有这些火药，就不会发生今天这些事。不是，给我带走。是，大少爷，你得给我做主，我冤枉啊！走，少爷，走，我真的不认识他们，饶命啊！他们凭什么抓凤琴啊？我要去救他。姐，他们人多，你别乱来呀、啊。凤琴哥，快走！快点！娘，出什么事了？闹红的盯上咱们家了，不停的在炸呀，太可怕了！幸好你没去。哎呀，这不是大小姐吗？变出个大美人啊！我在坟上找了一通，也没见着你，你怎么没去呀？这几天小女身体不适，所以……我说老丈人呐，大小姐已经是我的人了，要给我照顾好喽。你要是不给我照顾好喽，我孙豹可不答应。孙营长，请。这婚事要是不办的话，不把我急死也得把我憋死喽。我说岳父大人呐、我这趟差事可是不易呀、弟兄们伤亡了不少，我这个队伍跟大少爷不一样，人家是名牌嫡系，我这个队伍啊就得靠我自己打点。这个抚恤金呢、这个孙营长，我心里有数，改日派人给你送过去。好，岳父大人痛快啊，这坟也签了，过两天我可要过来娶亲了。定下的事儿我是不会食言的。得，就这么着了，我呢回去收拾收拾，过两天我就来娶亲，啊！恕不远送，孙营长，怎么能这就走啊？爹，今天晚上我安排了酒席，一来致谢孙营长和他的弟兄们，二来也给乡里压压惊。孙营长，你就别走了，在这休息片刻，晚上一定要赏光啊！好，一家人嘛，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。孙营长，客房休息。好，请。明明是个土匪像，还装什么文雅？抓到的那些赤匪，你准备怎么处理啊？爹，关在临水怕有不测，他的同党肯定会来劫狱。我已经派人将他们押往20里外的义安镇，秘密关押。干得好，心思缜密，将来必成大器。老爷，不好了，山石把墓道给封住了，里面有10来号劳力啊，还有刘管家，还有看风水的易先生，都被埋在里面了。这些人对蔡家忠心耿耿，实在令人心痛啊。是啊，吩咐下去，封死墓道，不许任何人打搅他们安息。老爷，你是说把这些人都葬在蔡家的祖坟里面？就地安葬吧，他们都是为蔡家而死，我不会忘了他们的。死者每户金条一根，日后
他们的亲属有什么困难，我一定尽力帮忙。这件事你亲自去办，一定要办妥当。哎呀，老爷，您真是大善人呐！去吧。是，老爷。少爷，我去了。大少爷好。阿福，你吃点吧。我不吃。哎呀，孩子，认命吧。我们都是这蔡府的家巧，想飞是飞不出去的。你不要老跟你爹顶着，要不是大少爷。吃点吧，我不吃。哎、你这孩子，四姨娘、哦，大少爷，哥，阿福，你别任性啊！就算天塌下来，有哥在。大少爷，你从小就疼我们家阿福。阿福命浅福薄，摊上这样的婚事，你看。四姨娘，你就放心吧，只要有我在，绝不会让小妹受委屈的。有你这句话，我就真的放心了。四姨娘，我想跟小妹单独说会儿话。啊，好的。阿福啊，听你哥哥的话。啊，你们聊。阿福，来，我让厨房专门给你做了芋头莲花糕，你尝尝，还是不是你最爱吃的那个味道？不吃不吃，饿死算了。傻丫头，不吃饱了，哪来的力气逃婚啊？来，尝尝。怎么样？好吃吗？哥，你怎么知道我饿了？小慧，轻一点。啊，我会的。佟瑞干，你看你干的好事。哎呀，老张，你好了。哎，先让他处理伤口嘛。实在太不行了。好了好了好了，这边这边。疼吗？不疼，没事。伤口伤得这么深，都化脓了。怎么会不疼呢？毕业，毕业，我跟他不是一伙的，我是冤枉的。你替我说说好话行不行？闭嘴！都快死了，还那么多话！毕爷，我真是冤枉的。你是看我还没死吧？你没事吧？啊！兄弟，让你受牵连了。我都告诉他们了，你什么都不知道，你就是个做生意的。说这管啥用啊？你没听开手说，我一会儿就得死了，这是死牢。大小姐，凤姬对不起你，我只能下辈子投靠人家。
并非争取你了。